我有一件重要代志要宣布，从今日开始，我正式退休。阿忠是大囝，以后这支领换伊接手。啊，什么啦？你想好清楚，你等我转去再搁讲啦。好了，浩奎，不好啊！当初是咱三个人，不是讲好啊？当初时是当初时，今嘛是今嘛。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那我也宣布，苏秉忠跟我理念不合，我要离开。你讲离开哦，嘛讲几来届啊，我嘛习惯。这届往来说，就是我历史，你摕。那我讲诶，阿忠啊，给。既然这是我应得的，那我就不客气。老闺女，我发觉这世人敢敬重两个人尔，一个是老头家，一个就是头家娘你。啊，不过你今日让我太失望啊！你明明就知影小欧为着真好食付出遐尼济，你竟然安尼对待伊，你是毋是我熟悉迄个头家娘啊？这老饭店。我怪你是咧。安尼你又莫对这老饭店走，你走请走。免你操烦，小欧若走，我一定会走。对啊，你照我嘛，对你照。喂，哦，好啦好啦，阮爸讲伊嘛要参加啦。妮妮啊，即摆是进行到倒啊啦？你甲因讲啦，所有的决定拢要经过我的同意啦。爸，你点点啦？哎呀，绝对袂当互我过走，伊若走，往来所都无人做。啊，要照就去照啊！我即马吼，这个菠萝蜜吼做大厨啦，啊，底薪吼可以2万啦。什么你有案啦？哪有这种起身的？你是读甲歹去哦啦！我无同意啦。菠萝蜜，你走啊？唔走？我留落来，你若留落来，以后就唔是兄弟啦。懂，个人有个人的选择，在意啦。阿静，你要去倒位啦？我嘛要跟你去。你莫黑白走啦！你好好啊去拍球啦！我要转去啊啦，转去再搁讲啦。妮妮，你留来陪阿妈。要走就走，要留就留，大家好来好去，早饭先食食。不用浪费时间，更不用浪费粮食。多伟大的母爱，伟大到违反了一切常理。